辣可饮食，解说和别人不一样的电影。今天给大家解说一部英国恐怖片《天赐之物》。这是一部很低调的电影，低调到连英文字幕都没有。好在剧情不复杂，对白也不多，我这半桶水的英文还能啃下来。废话不多说，正片开始。有一个插画师叫阿兰，他的老婆叫凯特，曾经是电视台的演员。不差钱的他们不愿意住在喧闹的城市，而是向往宁静优美的田园生活。他们在那里买下了房产，买下了庄园，在蓝天白云和青葱草原的环境中养育他们的4个孩子。某天，一家6口外出游玩时，碰到了一个孕妇，她迷路了，且身体有些不舒服。善良的凯特便邀请她到家中稍作休息。这孕妇皮肤白皙，面容姣好，就是那双眼睛比较显眼，看久了让人有些不舒服。她话不多，对自己的信息透露得很少，这也很正常，每个人对陌生人的警惕性都不一样。但她说了一句让人印象深刻的话。凯特问她有几个孩子，她说有很多很多。听到这句话，夫妻俩都笑了，以为对方是在开玩笑。突然外面下起了倾盆大雨，阿兰跟孕妇打了声招呼后就去外面收东西了，而凯特则去看看孩子们的情况。夫妻俩都离开了，这房间就剩下孕妇。只见她站起身来，走到窗户边看了看，确定阿兰还无法返回后，就走到电话旁，把电话线给拔断了。然后他又若无其事地坐回了原来的位置。过了个把小时，雨停了，阿兰准备用车把孕妇送回家，可刚走出门，孕妇的肚子就开始剧烈疼痛，这是要生了吗？夫妻俩赶紧把孕妇扶去房间。阿兰去打电话给医生，然而电话线已经断了，当然是打不通的，他只能亲自去请了。农村地广人稀，请个人可不容易，即便驾车也需要不少的时间，生孩子是争分夺秒，一点也不能耽搁。好在这种事凯特已经经历了4次，已经熟练的不输于正规医生。他不停地给孕妇鼓劲，大喊着用力用力再用力。孕妇也很争气，顺顺利利地生下了一个漂亮的女婴。凯特剪掉脐带，用毛毯把孩子包了起来，然后抱在怀里，开心的就像是他自己生的那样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凯特发现这个孕妇已经不辞而别，只留下了她的丝巾缠在孩子的身上。天哪，夫妻俩给怎么会了？这地广人稀的大农村去哪里找人呀？无奈两人只能暂时收留了孩子。好在凯特也刚生育，有足够的奶水。一晃过去了几个月，那个孕妇再也没有出现过。夫妻俩寻找过，也报了警，可不知道这女人的名字和地址，这跟大海捞针又有什么区别呢？无奈夫妻俩只能收养了这孩子，取名为邦尼，反正也不差钱，家里多一个女孩也是好事。他们哪里会想到，他们收养的这个孩子会把他们折磨得生不如死。几个月后的一个早上，凯特惊慌失措地来到阿兰面前，瞪着眼睛说不出话。原来他们最小的孩子死在了婴儿床上，死因是窒息，而邦尼就笑嘻嘻地坐在旁边，他的丝巾缠在了那孩子的身上。夫妻俩很悲痛，但人死不能复生，况且他们还有3个亲生孩子。这件事情产生了什么效果呢？那就是邦尼彻底替代了那个死去孩子的地位，被夫妻俩当成了亲骨肉来对待。一眨眼又过去了4年，邦尼4岁了，他长了一头漂亮的金发，再配上一个圆圆的脸蛋，像极了一个洋娃娃。这一天，一家6口来到一个废墟附近野餐，夫妻俩发现老儿露西不知道跑哪去了。他们还没开始寻找，就听到了露西的求救声。原来这熊姑娘居然爬到了废墟高墙的上面。夫妻俩一面叫女儿别慌，一面开始了营救行动。他们在这边忙活，那边那3个孩子就处于无人看管的状态。老三山姆拿起篮球准备玩耍，邦尼从后面一把将他推倒。他以为邦尼也要玩球，便让给了对方，自己到别处玩去了。时间过去了10多分钟，夫妻俩总算把露西给救了下来。等他们带着女儿返回后，发现营地只剩下了山姆。大卫和邦尼去哪了呢？山姆说他不知道，他也是刚回来。阿兰让老婆看着孩子，他自己去寻找，转了一大圈没有见到人影。他来到了河边，一边找一边呼喊2个孩子的名字。感觉不对劲的凯特也追了上来。终于他们找到了浑身湿漉漉哭着喊回家的邦尼。既然邦尼是在河边，那么大卫肯定是溺水了。阿兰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，他一头扎了进去，在混沌的河水里搜寻。几分钟后，他抱着大卫的尸体走上岸。也许还有机会，也许只是溺水了几分钟而已。阿兰没有放弃，他捏着儿子的鼻子做起了人工呼吸，而一旁的邦尼脸上的表情是那么的耐人寻味，仿佛是在嘲笑阿兰这是在白费力气。晚上睡不着的阿兰看着睡熟的邦尼，五味杂陈。他正想刨根问底的问一问这个与他没有血缘关系的女儿，
大卫到底是怎么死的。可他看到邦尼手腕上的伤痕后，他给自己找了一个理由，大卫是为了救邦尼才死的。回到房间，阿兰还在安慰老婆，才几年的时间就失去了2个孩子，换了一般人早就崩溃了，但凯特还得顶住，他还有2个亲生骨肉需要他照顾。又过去了一段时间，夫妻俩的心情已经恢复了很多。某一天，凯特一回到家，就看到家里的一个大瓷碗坏了。他问邦尼是不是你弄坏的，邦尼否认。这个时段，露西去上学，待在家的除了邦尼只有山姆。于是凯特拿着破碗来到了儿子面前。山姆跟邦尼一样，也不承认是自己弄坏的。这里出现了一个惯性思维，人们通常会认为男生比女生更调皮也更暴力，凯特也是这样的思维方式。所以在无法确认谁是责任人后，凯特对山姆进行了批评。等阿兰回家后，凯特又把这件事告知了丈夫，说山姆爱撒谎。几天后，下班回家的阿兰看到一架玩具直升机被弄得死无全尸，他皱着眉头拿起玩具，正想问问到底是谁干的。这时屋子传来了山姆的叫骂声，走过去一看，看到山姆凶狠地推倒了邦尼。阿兰怒了，大声呵斥儿子，还动手打了他的屁股。山姆很委屈，解释是邦尼先伤害自己，自己才会动手的。然而就因为凯特上次的告状，让阿兰根本不相信山姆的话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把玩具被毁坏的罪也算在了山姆的身上。这夫妻俩都犯了同样的错误，长得人畜无害未必就是天使。邦尼藏在后背的右手偷偷地丢掉了一撮头发。到了晚上，在哄山姆睡觉时，阿兰看到了儿子头皮上的伤口，他才发现错怪了山姆。可是孩子们之间的打打闹闹不是很正常吗？又有谁会往阴暗的方向去思考？阿兰没有责怪邦尼，就这样让事情过去了。伤痛会慢慢抚平，生活还得继续。今天的天气格外的舒服，一家5口在自家的后院尽情的奔跑。阿兰本想好好的躺着享受阳光，但凯特认为丈夫因为工作原因经常不在家，现在有时间了，应该多和孩子们互动，增进感情。说的在理，一家5口决定玩捉迷藏，阿兰负责捉，其余人负责躲。1、2、3的数数声开始了，众人各自在院子里找最隐蔽的地方。然而邦尼没有躲起来，而是在盯着山姆。20声数完，阿兰开始找人。第一个被找到的是凯特，夫妻俩还不忘秀了一把恩爱。接着露西在灌木丛里被抓到，然后就是躲在草丛里的邦尼。阿兰把他抱回来时，发现他的丝带不见了。邦尼解释他也不知道丝带在哪，可能是掉了吧。现在只剩下山姆了，但奇怪的是院子里怎么找也找不到。难道这孩子耍赖跑到院子外面去了？几分钟后，夫妻俩开始紧张了。阿兰按着自己的直觉去了院子外的谷仓，在5米高的麦子堆下面，他看到了山姆的尸体。这孩子是从麦子堆上摔下来，头部撞到金属部件而丧命的。又失去了一个孩子，凯特双眼无神地望着天花板，看来他的精神已经接近崩溃的边缘，语言上的安慰已经无济于事了。阿兰什么也没说，拿着电筒又去了谷仓。他在山姆死去的地方找到了邦尼的丝带。几天后，凯特收到了警察局寄来的信件，他们对凯特的不幸深表同情，同时他们也很遗憾地告诉凯特，山姆的死他们什么也查不出来。这样的回复如同拿把锤子重锤凯特的心脏，差点没把他锤死。阿兰劝他回电视台上班，可以分散悲伤的情绪，但他拒绝了。他不在乎什么工作，他只想要他的孩子。某天，老友柯林斯来访，在得知了凯特情况后，他建议阿兰搬家，再留在这里只会让凯特想起他失去的那3个孩子。阿兰很犹豫，留在这里对他的创作有非常大的帮助，而且搬家也需要一大笔开支。两人正在讨论时，露西冲了进来，焦急地说，有个男人来找妈妈，妈妈一直在哭。原来那男人是一个小报记者，他不知道从哪得知了阿兰家发生的事，特意跑来采访。估计标题他都想好了，是这样写的：震惊前电视台美女演员短短几年就死了3个孩子，本报独家采访，带你了解悲剧后面的故事。这根本就是在人家的伤口上撒盐。阿兰真想打死这个记者，但他忍住了，只是让对方赶紧滚。看来这里是待不下去了，搬家是唯一的选择。一家4口卖掉乡下的资产，搬回了城市，住在一套公寓里。就这样平平安安的过去了2年。这2年每个人都有了改变，凯特的伤痛淡化了很多。阿兰开始教露西画画，把自己的父爱全部给了这个亲生女儿，而对邦尼他则冷淡了很多。当然凯特不会这样做，他对每个孩子的爱都是一样的。邦尼察觉到了阿兰对自己态度的变化，他开始报复。他一会儿说自己不舒服，一会儿又说自己害怕，总是找各种借口让凯特陪他睡觉。这样弄如果是短期还行，时间久了夫妻俩的性生活就没有了，这对于他们来说是一种煎熬，所以他们总是找机会偷偷的亲热一下。邦尼的行事作风是很残暴的，他不会给一点机会，
只要他看到阿兰和凯特独处一室，他就会在门口叫唤，打断这夫妻俩的好事，甚至他还会和他们睡在一起，像一个人肉监视器一样盯着他们。邦尼认为他这么做就能折磨阿兰，但他忽视了一个问题，他已经6岁了，是一个学生，每天都要按时去上学。他在学校的这段时间便是阿兰和凯特单独相处的机会，他很快就意识到了这个问题，所以赶紧装病回家。等见到凯特后，他闻到了阿兰的味道，立即明白母亲刚刚在干什么。他非常的气愤，打算强化自己的报复。趁着凯特外出的机会，他悄悄地来到母亲的房间，对着睡熟的阿兰吹了一口气。这是啥意思呢？是把一种病毒传给了阿兰。果然，阿兰的身体立即出现了问题，头疼欲裂，浑身无力和直冒冷汗。医生来看了看后，认为阿兰是感冒了，开了一点药后就走了。既然生病了，那就在家养几天吧，也可以好好的陪陪孩子。这天，阿兰带着露西和邦尼到社区公园里玩耍，两个小孩爬了城堡，玩了吊绳，接着就是去玩荡秋千了，一个做一个推，先做的是露西，推的则是邦尼。阿兰的身体还在恢复，他有些乏力，便坐到一旁闭目养神。机会来了，邦尼悄悄地抓住了另一个秋千。露西吓坏了，喊道：“是邦尼干的，是邦尼干的！”阿兰赶紧安慰：“那只是邦尼开的玩笑而已。”虽然嘴上这么说，他的眼睛却瞪着邦尼。邦尼没有道歉，也没有解释，只是冷冷地说了一句：“该回家了。”这样的态度代表这对没有血缘关系的父女已经彻底撕破脸。阿兰把今天发生的事告知了凯特，凯特的反应是坚决不信。这对恩爱的夫妻第一次发生了激烈的争吵，阿兰也不再顾忌，直言邦尼不是一个普通孩子，是他谋杀了他们的3个亲生骨肉。这些话激怒了凯特，她痛骂丈夫是疯了吗？其实凯特这样的反应也很正常，谁会相信一个4岁的女童是一个杀手？阿兰据理力争，他认为是邦尼用丝巾闷死了他们最小的孩子，然后把大卫推下河，造成大卫溺水而亡，最后在谷仓里又谋杀了山姆。可不管阿兰怎么说，凯特就是不听不信不接受。阿兰也怒了，他要把邦尼送到孤儿院，反正这孩子也不是他们亲生的。这时在门外偷听的邦尼赶紧现身，求凯特不要把自己送走。行，你不走我走。阿兰直接去了学校，把还在上课的露西带走。他豁出去了，他要保护他最后的一个亲生骨肉。当然他没有告诉露西邦尼的危险性，而是骗孩子此前的目的是去海边旅游。露西只是一个普通的孩子，他哪里会想那么多？既然父亲带自己出来玩，那就开开心心的玩吧。过了一天，阿兰决定再找妻子谈一谈，他把露西留在了宾馆里，叮嘱女儿千万别出门。然后他回家见了凯特，两人又是一场大吵。阿兰坚持要凯特把邦尼送去孤儿院，否则就不让露西回家。凯特怒斥这种2选1的残忍行为，他说邦尼也是自己一把屎一把尿养大的。阿兰则反击，养大又如何？在天堂的那3个亲生骨肉，如果听到母亲这样说，他们会怎么想？提到那3个孩子，凯特的情绪崩溃了。阿兰也觉得不适合再说下去，便转身离开。回到了露西的身边，阿兰带着女儿四处游玩，两人在一家路边的商店买了几份报纸和一些零食，然后坐在海边休息。海边风大，一张报纸被吹飞，露西急忙追上去把报纸拿回。她一看，上面居然刊登有自己母亲的新闻。原来凯特发生了意外，已经住进了医院。父女俩赶紧驾车去了医院。随后阿兰得知了一个晴天霹雳般的消息，原来凯特已经怀上了孩子，而这次事故造成了流产，那孩子没保住。离开医院后，阿兰带露西回了家，然后他去找到房东，问了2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邦尼去哪了？房东说，自从阿兰夫妻俩闹矛盾后，凯特为了预防阿兰把邦尼送去孤儿院，就拜托房东的老婆带邦尼去另一栋房子里暂居。第二个问题，凯特是怎么发生意外的？房东说，那天凯特在下楼时踩到了一个洋娃娃，脚一打滑，整个人从楼梯上摔了下去。洋娃娃？谁的洋娃娃？不用说，肯定是邦尼的。阿兰的心凉了半截。他问房东，邦尼知道凯特怀了孩子吗？房东回答，关于这个问题自己也不知道。与房东的这场谈话让阿兰义愤填膺，他有理由相信导致凯特意外流产的这场事故也是邦尼策划的。这个恶毒的女孩要独占母爱，任何分走她爱的人她都会除掉，不管他是谁。想到这里，阿兰怒从心头起，恶向胆边生。他幻想着把邦尼接走，然后驾车到无人的海边，最后把这个恶毒的小姑娘丢在海边，让她自生自灭。当然这只是阿兰内心的报复，他是一个善良的人，真的让他付诸行动去做这么残忍的事很难。
几天后，老友柯林斯来到阿兰的工作室，他是来劝和的。他真的不想看到这对恩爱的夫妻走向离婚。同时，他也向阿兰提出一个问题：你是否想象过度？柯林斯这么问是有根据的，毕竟阿兰是个插画师，想象是他的强项，而且他也没有邦尼谋害其他孩子的证据。柯林斯的话是有道理的，但阿兰不接受，他坚持认为邦尼就是凶手。这时凯特出现了，他已经做出了决定，两个孩子他都要，所以他无法再忍受阿兰将他们母女分离，他要丈夫立即搬出这个家。阿兰毫不示弱，他怒斥凯特被母亲的情感迷惑了双眼，才会看不见邦尼那个小怪物的罪行。公说公有理，婆说婆有理，清官难断家务事。一看这情况，柯林斯只能选择告辞。等这位老友走后，夫妻俩继续讨论。阿兰劝妻子要学着去理性思考，凯特说自己学不了。他看到两个孩子待在一起时，感觉很温馨很幸福。两个孩子待在一起，阿兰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凯特把邦尼带回了家，和露西见了面。阿兰立即拿起电话打回家，接电话的正好是露西。阿兰问女儿还好吗？露西回答还好。接着阿兰警告露西跟邦尼保持距离。凯特一听到这话，立即冲上来抢夺话筒。阿兰紧紧抓住话筒，把妻子推到了旁边，然后他叫露西赶紧离开家，去房东家躲一下。可是露西却说大门已经被锁住。谁干的？当然是自作聪明的凯特。他怕露西又被阿兰带走，所以把大门锁死。阿兰急了，叫露西赶紧去找钥匙。这时候阴沉着脸的邦尼来到了电话旁，而露西找了一大圈也没找到钥匙。小姑娘也慌了，喊着叫爸爸快点回家。阿兰刚想继续说，啪的一声，电话断了。完了，阿兰慌了，他什么都不在乎了，他必须回去救他最后的一个孩子。No, Lucy! Don't open the window! Don't! Mummy! Daddy! Mummy! Don't! Lucy! No! 阿兰的脑中只有愤怒，无限的愤怒。他迈着大步往楼上冲，巨大的脚步声惊动了房东夫妇。邦尼正想下楼，看见阿兰扭头就跑，他还能跑哪去？阿兰很快就抓住了他，两人扭打了起来。房东很快就赶到，并控制住了阿兰。接着凯特也到了。邦尼一看见母亲，马上喊道：“妈妈，爸爸想杀我！妈妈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”这两句我爱你让凯特的心融化了。他抱着邦尼说：“我也爱你。”看到这里，肯定有人会捶胸顿足，骂凯特无知和愚蠢。没错，我们确实可以这样骂他，但我们要理性的去分析一个人，是要从他的思想上去解读的。凯特曾经是一个电视台的演员，这是一个在聚光灯下的光鲜职业，是香饽饽的。然而，凯特辞掉了工作，当了一名全职的家庭主妇，这说明她是一个家庭型的女人。这样的女人是把家人放在第一位的。所以，当阿兰叫她回电视台上班时，她的回答是不在乎工作，只想要自己的孩子。4个活生生的孩子，再加上流产的，凯特一共失去了5个孩子。任何普通人受到5次打击都会精神错乱，凯特能撑下来，恰好是因为邦尼的存在。阿兰告诉他是邦尼谋杀了那些孩子，他怀疑过吗？我想他肯定也有过一丝怀疑，但露西摔死在他的面前，这种怀疑肯定会加重。然而在失去了所有亲生骨肉，并且和丈夫闹掰后，凯特再也承受不起任何打击。当邦尼喊出妈妈我爱你时，凯特妥协了。到底邦尼有没有谋杀其他的孩子，他已经不在乎了。他只知道邦尼是他最后的精神寄托，是他亲手接生，喂着奶水，搂在怀里一天天抚养长大的。影片来到了尾声，阿兰和柯林斯在公园里散步。柯林斯劝阿兰回家与凯特和解，但阿兰拒绝了，他不想看到邦尼。突然他看到对面的长椅上坐着一个女人，这是当时那个孕妇，她的样子一点没变，连衣服也是一模一样。她正和一个带孩子的妇人交谈，难道悲剧又要上演了吗？不行，绝对不行！阿兰向对面冲了过去，他要抓住那个孕妇，可惜湖太大了，那个孕妇已经随着妇人消失在了森林里。阿兰双眼望向天空，在他的不甘中，影片结束了。邦尼到底是什么？又是从哪里来的？从始至终，影片都没有交代。我觉得导演这么做很高明，
给了观众想象的空间。我们可以把邦尼解读为父母的初心，这种事情我们在新闻上见得太多了。一些孩子正是因为父母的粗心大意丢掉了性命。我们也可以往宗教和神鬼方面解读，比如那个孕妇是魔鬼的女人，而邦尼则是魔鬼的孩子。如果再解读的阴暗一点，那导演可能会被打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电影的名字天赐之物，上天赐予的礼物。西方的天上住着谁？当然是上帝他老人家啦。喜欢我的作品的小伙伴请一键3连，拉个影视接收和别人不一样的电影。